乘船无人机，背着包包，准备去趟超市，购买点东西吃的，因为明天准备离开这里了。刷辆共享车，骑着车过去，一会儿再骑着车回来。先开始。OK。到了，就这了，北京华联超市。咱们还有屈臣氏呢，还挺大的这地方。看看水果要不要买一点，苹果买香蕉吧。买了个大白菜吃，这可以放冰箱，好保存的。买一个面包，明天早上吃早餐。买点这个小面包吧，之前买的都吃完了。买了点这个甘源的花生，上次买的花生吃完了，上次只买了一点点花生，但是这个花生很好吃，这就多买点。再给肉肉说买点果冻吧，他喜欢吃这个果冻，就给他买点了。好吧，那个它这儿有这种片的，有这个卷儿的，但是卷儿的话比较占空间，我们那个冰箱放不下，我就买一点这个片片的。这边有牛肉的是吧，再买个牛肉的吧。这确实牛肉味。再买个牛肉吧，那你帮我包一下啊。20块，18块 ，OK。可以。啊，小马和他女儿来了。今天我们三个吃。再买一袋方便面，家里边那个方便面只剩最后一袋了。啊，我又买了点鸡蛋。100多小伙伴呢？好，138，好嘞。好，现在我们先来这边吃一个当地特色的小吃，马府饺子。哦，好多人。我们的马府豆，马府饺子，它里边是什么馅儿？马府，为什么叫马府？马子馅儿啊？我先拿一口咬。它里边是没有肉的是吧？没肉，植物是素的植物啊。我第一次吃这样的饺子，你要不里面是菜，要不里面是肉，这个东西感觉像那种就是带淀粉的这种植物的东西，对，根茎部位弄的这种。吃这个。吃完了马府饺子，我们又来这边吃个烤串儿。这个今天我做东吧。你们几位？3位。3位啊。就在这儿吧。来，开始。然后串好了。这味道还可以。他们经常来吃的。你们专业？这个是个好东西，来吧。
吃。哇，这个燕麦好爽。嗯，味道不错。哦，又点了一条鱼，这个叫什么烤鱼？铁板烤鱼。铁板烤鱼啊、嗯，我们那边都吃那个留一手烤鱼嘛。这种烤鱼到时候尝一下，带孜然的烤鱼。看看这边的烤鱼是个什么味儿啊？你喜欢吃鱼不？得了，不太喜欢吃鱼。我喜欢吃鱼皮。嗯，味道还行啊，嗯，还可以。